大家好，欢迎来到漫步人间。妹妹自杀了，在精神病院，用医院给她开的苯巴比妥片，一种治疗躁郁症的镇静类药物。过量服用就会中毒，且没有解毒剂。她瞒着医生和护士，偷偷藏了20多片。在我去看望她的当天晚上，一口气全吞了下去。在那之前的4、5个月里，我一直联系不上她和父亲。我在国外念书，虽然心急如焚，但因为疫情，等了很久，才终于抢到了回国的机票。可一回来，就听到了这个让我感到五雷轰顶的消息：父亲死了，而妹妹夏晴则被关进了精神病院。更让我崩溃的是，杀死父亲的正是妹妹。警察上门说，妹妹是在病情发作期间和父亲发生争吵的，失手推倒他，导致我父亲后脑撞在了桌角上，脑挫裂伤，当场死亡。当时在我家帮忙的家政阿姨目睹了这一切，并报了警。因为考虑到是犯病期间的过失杀人，警方没有追究妹妹的刑事责任，而是将她送来医院强制治疗。类似的话，精神病院的医生也跟我说了一遍。医生还告诉我，入院后妹妹就一直有轻生的念头，她的负罪感太深了。也许我那天的探望加深了对她的刺激，才导致当晚她就做出了那样的事情。母亲去世的早，一直以来都是我、父亲、妹妹3个人相依为命。现在我所有的家人都走了。几天后，我失魂落魄地从医院领回了妹妹的遗物，一些衣服、几本书、一本笔记，还有一些其他杂物。我想起最后见到父亲和妹妹的场景，他们去机场送我。父亲叮嘱我要学会照顾好自己的1日3餐，妹妹笑着让我找个会做饭的外国嫂子。这一切就好像是昨天发生的事情。在国外念书的时候，萦绕在心底最大的期待就是回家。可当我再次回来的时候，我的家已经没了。那是我一生最崩溃的几天，什么都不想做，什么人也都不想见。好几次，我甚至产生了跟着他们一起走的冲动。但我也知道，那一定不是父亲和妹妹想要看到的。几天后，我终于有了些许面对现实的勇气。而我做的第一件事就是整理妹妹的遗物。书是医院护士送的，一些治愈类的畅销书。笔记大概是为了让她每周记录一下自己的心情，但里面却什么都没写。不对，不是什么都没写。翻着翻着，我忽然意识到，这本标有页码的商务笔记本缺了一页，而在接下来的那一页上，隐隐约约留着许多字的痕迹。这应该是被撕掉的那页的内容。我立即拿出铅笔涂抹，慢慢的，那上面露出了熟悉的字迹。那是我妹妹的笔记。而接下来，这上面的内容却让我感到头皮有些发麻，因为那整整一页都被我妹妹写满了这6个字：不要相信他们。不要相信谁？看着纸上的字迹，半是恐惧，半是震惊的情绪，几乎在那一瞬间将我从头到脚笼罩住。我回想自己回来后看到的妹妹的样子，沉默、疲倦、病态，眼睛里甚至捕捉不到光。我知道她有躁郁症，但从没想到她会变得这么严重。她再不是那个追着我打，一口气能跑2公里的女孩了，也不是那个神采奕奕地向我炫耀说学校追她的男生能组一个足球队的女孩了。她和父亲到底经历了什么？难道父亲的死另有隐情？这里的他们说的是医生和警察，联起手来骗我吗？他们又为的是什么？就在我被妹妹的这页笔记冲击得天旋地转时，门忽然响了。我打开门，发现是对面的陈阿姨。她踟蹰着站在门口，说她看我这些天一直没出门，有些担心。陈阿姨是个好人，她从小看着我们兄妹长大。我深吸了一口气，尽力挤出一个笑容，请她进来。陈阿姨说她一直就想来看看我。
他说我爸出事那天，他就在家里，真的没想到我们家会发生那样的事情。他说着说着开始落泪，我却忽然想到了什么，问道：阿姨，你说我爸出事那天你一直在家里，那么那天我们家有来过别人吗？陈阿姨摇了摇头，说除了警察，没有别人来过。我不死心，继续问她：阿姨，你再好好想想，那天有没有一些跟往常不一样的事情发生？陈阿姨沉默地想了一会儿，忽然说：如果说不一样，大概就是那天很早之前有过外卖员来敲你家门。我当时确实有些奇怪，因为印象里你们家很少点外卖。外卖员，我愣住了。确实，我们家一直都是家政阿姨买菜做饭的，不管是我爸还是我妹妹，都不太点外卖。尤其是我爸，对外卖相当排斥。怎么会这样巧？出事那天居然有外卖员上门。我又问陈阿姨：那个外卖员来了多久？陈阿姨说：只听到有外卖员在你家门外敲门，敲得很大声。后面开门后就不知道了。不对，我忽然想起来，之前警方找我谈话时说过，那个家政阿姨当时的证词是，我妹妹失手推倒我爸的时候，她正在厨房做饭。难道那个外卖员送的不是吃的，还是说那位叫黄秋霞的家政阿姨在说谎？送走陈阿姨后，我决定去找一下黄秋霞。从我回国到现在，这个当初最重要的目击证人居然一直都没有出现过。但当我去家政所打听黄秋霞时，却听到了一个让我同样感到震惊和不可思议的消息：黄秋霞居然已经死了。家政所的负责人告诉我，黄秋霞1个月前出了车祸，被一个醉酒驾驶的年轻人撞死了。唯一的目击证人居然在案发后不久就死了，这真的只是一场意外吗？还是说这是一次装成意外的杀人灭口？那天从家政所回到家，我把自己一个人关在屋里，对着妹妹的那页笔记陷入沉思。失去父亲和妹妹的悲痛变成了某种惊惧。我开始隐隐觉得父亲的死和妹妹被关进精神病院，这一切都没有看上去那么简单。是有人想要报复我妹妹吗？可她只是个普通大学生，能牵动这么大的局吗？那么是我的父亲，他曾经是一位深度调查记者，虽然很多年前就因为大环境的原因辞职，但骨子里依旧不改嫉恶如仇的性格。如果说是得罪了社会上的什么人，那最有可能的就是我爸。我打开我爸的电脑，开始搜索他的文档，看看他出事前是不是有在写或者搜集什么东西。但我却发现，从他出事到这之前的2个月里，电脑都没有他新建的文档。这就奇怪了，因为我爸一直保持着写作的习惯，不可能整整2个月什么都不写，除非是被人删了。我开始在我爸的书房里翻找，看看有没有别的线索。终于在他床头的一本书的内页上，我看到他用笔写下了3个字，并圈了起来。那3个字是叶家人。这是我们当地一家娱乐会所的名字。而巧的是，我记得家政所的那个老板说过，撞死黄秋霞的那个年轻人就是在叶家人上班的。这些线索似乎都隐隐约约地告诉我，我爸的死并不是我妹躁郁症发作后酿成的意外，而是一场有预谋的杀人与栽赃。我感到身体开始微微颤抖，汗从额角渗出。爸，妹妹，如果你们真的是被什么人害死的，那么我发誓，我会亲手把害死你们的人送进地狱。叶家人，老板叫程华，很多人都称他华哥。他还有一重身份，他是我们当地最大的企业万丰集团董事长程强的侄子。所以很多人说，叶家人的真正老板其实就是程强。以一张假身份证，我通过应聘保安的方式混进了这家会所。这是我爸从前做暗访时的套路，我没想到有一天会以这种方式继承。
连我在内，这里一共有10个保安，10点半上班，一般要到夜里2点半下班。这里的1楼、2楼都是 KTV 包间，再往上则是酒店房间，用来给客人住或者做些别的事情。我给自己编造了新的身份，并时刻提醒自己记住这个新的身份。我叫孟川，父母都是下岗工人，家里穷。我渴望赚钱成家，所以所有苦活、脏活、累活都愿意要抢着干。混熟之后，我开始试着跟这里的保安、工作的女孩打听可能存在的犯罪。在我想象中，这里应该是一处小红楼那样的存在。而我父亲正是因为查到了这样的秘密，才会被害死。但2、3个月下来，我发现所有人都是差不多2点下班，看不出这里有哪个女孩是被强迫囚禁的。而从其他保安或者那些女孩那里听来的，和我所观察到的也并无二致。到底是怎么回事？是我从一开始就错了吗？与此同时，我仍时不时在我住的小区继续打听我爸出事那天来到我家的那个外卖员，而一个人的话则再次加深了我对叶家人的怀疑。他是我们小区一个啃老的闲汉，我叫他周哥。你说的那个外卖员，我还真有印象，不是一个，是俩，我是瞅见俩同时进的你们楼栋。你说我为什么有印象？因为他俩虽说是戴着口罩，但我觉得他俩像是雷子和熊六。道上混的，谁不知道雷子和熊六啊？那天送餐那俩外卖员，真的感觉和他俩挺像的。只是像啊，我可没说是。哎，你爸和你妹妹的事情，周哥后面的话我都听不见了。我只知道熊六和雷子，我都见过他们，在叶家人。因为熊六和雷子都是程华的叔叔，程强的手下。如果从那些保安和女孩那里打听不到什么，那么只能亲自去问老板了。程华，我的下一步就是想办法接近他。临近中秋，华哥说要张罗个酒席，请大家吃一顿。因为这段时间我的表现颇为突出，甚至还帮忙预警了一次警察的突然检查，因此被特意安排坐在了华哥的旁边。酒桌上，我殷勤地给华哥倒酒，努力表现得像一个称职的小弟。喝着喝着，会所的前台丽姐忽然问华哥：“怎么今天没把嫂子带来？”华哥喷着酒气说：“她和闺蜜吃饭去了。”丽姐看着我说：“孟川这小子没眼福了，华哥的老婆可是大美女。”华哥有些得意，掏出手机说：“没事，这就给孟川看看我女朋友新发的朋友圈。”我看向华哥手里的手机屏幕，华哥的女朋友发了2张照片，一张是她和闺蜜的合影，一张是他们晚饭的照片。看着这2张照片，我的心忽然忍不住狂跳。照片上的2个女孩我都不认识，但如果我没猜错，华哥的女朋友应该是出轨了，而我的机会也来了，一个也许能够帮华哥做事的机会。酒过3巡，华哥起身去洗手间，我看他离开，也忙跟了上去。在厕所，我小心翼翼地跟华哥说：“华哥，有个事情想跟你说一下。”华哥一边用水冲脸，一边说：“讲吧。”嫂子朋友圈发的那张照片可能有点问题。他洗脸的动作停掉，斜眼看我，什么意思？从照片上看，嫂子这边的西班牙海鲜饭、黄油香菇以及蛤蜊吃的都比较多，但看得出对面那边几乎没怎么动。嫂子的这个闺蜜似乎不喜欢吃海鲜和香菇。如果一起吃饭的是自己的闺蜜，那没必要点这么多对方不喜欢或者不能吃的菜吧？除非对方需要特意迎合你的喜好。而且这张照片刻意没有把人拍进去。你他妈什么意思？华哥直起身子，将我一把按在墙上。华哥，只有痛风或者尿酸高的人，海鲜和香菇都不能碰。
而一般患有痛风或者高尿酸的都是男人。我挣扎着说道。华哥看着我，眼神逐渐凶狠起来。我说：华哥，你可以确认下，下午和嫂子一起拍合影的那个小姐妹，晚上有没有跟嫂子一起吃饭？他放开我，转身背对我去打了个电话。我看到他的后背开始微微颤抖，然后他放下电话，走过来看着我，知道私下里跟我说：你还挺会做事，有点能力，以后跟紧老子混，老子不会亏待你，听到没？我用力点点头。鱼上钩了。2天后，华哥把我叫到他的办公室，他说：孟川，你有点本事，做保安太屈才了，想赚大钱吗？我说：想，做梦都想。华哥说：想赚点钱，手就难免会脏，犯法的事儿，你敢做吗？我故作迟疑，没有回答他。华哥说：你好好想想，敢的话，今晚过来，我先带你去那个投名状，试试你的胆子。我脸上装作紧张犹豫，内心却开始忍不住激动起来，因为我终于要接近那团黑暗的中心了。那晚下班后，我坐着华哥的帕萨特，来到郊区的一处废旧仓库。仓库里绑着一个被纸袋蒙住头的男人。华哥递给我一节铁的水管，告诉我，这个男人就是给他戴了绿帽的那个贱人。要是有胆废了他，就证明我有跟着他做大事的本钱。我接过水管，华哥将男人脸上的纸袋摘下，纸袋下是男人红肿、恐惧、哀求的双眼。敢吗？敢的话，你就够格跟着我去赚票大的。华哥说道。我看着男人的眼睛，攥紧手里的水管，深吸了口气，缓缓地吐出一个字：敢。边说边将手中的水管扬起。水管没有砸向男人的手，而是猛地落在了男人的头上，鲜血随之流下，混杂着男人的眼泪。男人被塞着棉布的喉咙深处发出沉闷的哀嚎。没什么不敢的，因为面前这个男人就是雷子，那2个可疑的外卖员之一。他居然是出轨了华哥女友的人。只能说我的运气太好了。我冷着脸，扬起手，准备砸第2下，却被华哥拦住。他点起一支烟，冲我招招手，指着雷子说道：别打了，你雷子哥认识吧？我叔的手下。我喘着气回过头看他，说道：华哥，我够格吗？华哥走过去，抓起雷子的头发，看了看他头上的伤，他说：够，太他妈够了。你行啊，为了赚钱，你下手是真狠。他说着，将我手里的水管扔掉，冲着疼得面目扭曲的雷子说道：今天是前菜，明天接着收拾你。说完，他冲我招了招手。我们离开仓库，重新往市区开。在咱们永平这地方，你想搞出点事情，黑的白的，你都得沾点。不怕告诉你，我叔当年也是手上沾了点血，才给万丰集团攒下了第1桶金。当然了，他老人家现在是洗白上岸了，但手底下的脏话还是得有人做。这种活也不是什么人都能干的了。刚刚那个雷子，还有一个经常来咱们厂子的熊六，就是负责给我叔干脏活的人。但他俩终归是我叔的人，我需要让我叔知道，这些事儿我也能替他干。路上，华哥一边开车，一边轻描淡写地对我说。听到这2个名字，我的心开始砰砰跳。华哥这些话暴露出的信息量太多，我此刻已经几乎可以确认，雷子、熊六乃至程华和程强叔侄都一定和我父亲的死脱不开关系。我想问，但却忍住了。这个时候多问，反倒会引起华哥的怀疑。华哥，我懂你的意思，所以这趟你能给我多少钱？我问道。要不说我喜欢你小子，不唧唧歪歪问干啥，痛痛快快先谈价格。他伸出2个手指，说道：200万，你去给我绑个人回来，怎么样？华哥吐出一口烟，
将一张照片从汽车手套箱里拿出一张照片。那是个中年男人，个子不高，微胖。认识吗？华梦集团的老总。半个月后，北郊那块地，政府就要竞拍了，对吧？那是咱们市里最后一块好地，如果能好好开发，往后能赚不少钱。因为疫情，万丰这些年也亏了不少钱，尤其青龙湖那边的楼盘也烂尾了。所以，能不能拍下北郊这块地，对我叔、对万丰都很重要。但华梦也要抢这块地，没办法，只好把他们老板绑了，再要1000万赎金。他们肯定不敢报警，因为知道这种事情，痛痛快快交钱肯定比报警好使。而他们短时间内要凑出这笔赎金，就肯定要动原本准备用来拍地的钱，懂了吗？我拿过照片，说道：懂。我叔做事不喜欢留把柄，所以这次绑架华梦集团的老总，前面都得你自己来，车子地方我都给你准备好，等到要赎金的时候，我再跟你一起。我明白。前面不出现是为了撇清自己，拿赎金的时候一起，应该是为了怕我私吞这1000万。下了车，华哥交给我2把钥匙，一把车钥匙，一把是关着雷子的仓库的钥匙。这2天替我看着他，别让那孙子饿死了。怎么这也是我叔的人，吓唬吓唬他就行，过2天还得把他放了。准备准备，拍卖会近了，这2周就得动手。明白。我接过钥匙，目送华哥离开。我想，我已经不需要再想办法从华哥那里套话了。第2天，我来到仓库，一打开铁门，就闻到了一股浓烈的尿骚味。雷子头上的血已经结痂，看到我进来，便疯狂地扭动身子。我走上去，将他嘴里的破布扯下来，拧开一瓶矿泉水，喂给他喝。但只灌了几口，他就别过头，开始一个劲地求我放了他。我假装为难，对他说：来之前，华哥跟我说了，让我这次务必把你下面废了。雷子一听，声音都带着哭腔，他说：让我做太监，还不如杀了我。我心里冷笑，从口袋里掏出一把折叠刀。雷子急了，他大喊道：老弟，你听我说，你被华子骗了，这货真拿自己当太子爷呢，实际上程总根本看不上他。你放了我，我帮你直接推荐到程总身边，怎么样？我扭过头，故作将信将疑地问道：真的吗？雷子说：你相信你雷子哥，跟着那个傻逼混，真的没前途。我蹲下来说道：雷子哥，其实我也知道，你比华哥强，你是真能干事的人。夏楠他们父女的事情，你就跟熊六哥一起干得贼漂亮。夏楠就是我父亲的名字。雷子听到这里，忽然警觉地看了我一眼，说道：夏楠，你听谁说的？华哥啊，但他说这是要交给他，他也能办。他能办个屁，给他8个胆子，他也不见得敢杀人。雷子不屑地说道。听到这话，我内心猛地一颤。果然，我父亲就是你们这帮杂种杀的。华哥肯定想不出装成外卖员上门这招，他拉不下这身价。我强压着怒火，故作讨好地说道：呵呵，那倒是。而且华子这人嘴巴太不牢了，这种事都跟你说。但我有个疑惑，华哥没给我解答，那就是夏楠女儿怎么就相信是他杀了自己父亲呢？这还不简单，我们买通了他家的家政阿姨，事先给他喝了安眠药，回头再找医生忽悠他说是因为不愿意面对现实导致的间歇性失忆。哈哈哈，那个傻妞还大学生呢。熊六那个色胚还趁着那傻妞睡熟，上去对她一通乱摸，估计那傻妞也不知道吧。雷子脸上的惊慌褪去，取而代之的是一种洋洋得意的神情。那副带着炫耀的恶心嘴脸，让我内心的杀意越来越浓。老哥，你们可太牛了！我感到自己的呼吸开始变得急促，
我几乎是咬着牙说出了这几个字。妹妹果然是被冤枉的。她写在笔记上那满满一页的不要相信他们，想必是写给自己看的。那是她最后的挣扎啊！我站起来，将一把刀放在了雷子的腰部。其他问题不需要再问了，再问他也会起疑，那些就留给另一个畜生吧。下面我该送他上路了。雷哥，其实我也不想得罪你。我边说边将绑着他的绳子割断，随后又绕到他身后，将他手上的绳子也一一割开。重获自由的雷子瘫倒在地上，拿起我放在地上的水瓶，大口喝起来。我站回到他面前说：“雷子哥，华哥待会儿就过来了，你赶紧逃吧，别从正门走，不然他肯定知道是我放了你。仓库3楼右边第2扇窗户外面有一个爬梯，你从那里出去吧。”雷子站起来说道：“老弟，你真仗义啊，回头我再谢你哈。”说完就跌跌撞撞地朝着3楼跑去。去吧，你不会再见到我了。大概3分钟后，我听到3楼窗户被打开的声音。又过了不到半分钟，屋外忽然传来一声惊呼，以及随后一声沉沉的闷响。我走出仓库门，看到仰面躺在地上还在不断抽搐的雷子。年久失修，又被我略微动过手脚的爬梯正整个压在他身上，而随着他连人带梯子向后倒下去，后脑又刚好砸到了地上的几块钢架上，已经活不成了。我拍下照片，随后拨通华哥的电话。华哥，糟了，雷哥不知道怎么搞的，自己弄断了绳子，想从3楼仓库逃出去，结果摔死了。我将现场的照片顺手传给了华哥。电话那头先是一阵沉默，然后他说：“什么时候的事情？应该是昨天晚上。妈的，当时就应该把你留下来。你等我，我待会儿就过去。华哥，你别过来了，免得被看到。尸体我会帮你处理，你想办法把尸体处理掉，真他妈晦气。放心吧，华哥，放心吧，爸爸、妹妹，所有伤害过你们的畜生，他们一个都逃不掉。”唐朝之夜酒吧，永平是最热闹的酒吧。熊六正在和一群狐朋狗友喝酒，而我则在不远处静静地观察着他。一个女孩从他身边经过，熊六扬起手，在女孩屁股上拍了一下。女孩尖叫一声，对着熊六骂道：“你干嘛？”女孩的男朋友随后也冲了上来。熊六斜眼看着男孩，说道：“怎么，想弄我啊？”男孩抓住熊六的衣领说：“弄的就是你。”但却被熊六反手一把按在桌子上。随后，熊六冲旁边人使了个眼色，那人立刻将一瓶啤酒砸在男孩的头上，酒瓶哗啦啦碎裂，周围人开始惊呼尖叫，一些人开始朝酒吧外面跑，而另一个人则上来一把抱住女孩。女孩开始哭喊，熊六拿着碎掉的酒瓶子，将玻璃瓶尖对准男孩的脖子说：“把上衣脱了，让哥摸个够，我就放了你男朋友，我再也做不下去。”走了上去。熊哥，我毕恭毕敬地说道：“你谁啊？”熊六看了我一眼，皱了皱眉，说道：“哦，我认识你，这不是华子手下的红人吗？这是我朋友，都是一家人，给华哥个面子。”我继续陪笑道。熊六又皱了皱眉，然后指了指桌上的一瓶威士忌，说道：“整瓶干了。”我没犹豫，拿起来就开始灌。喝到不到1/3，熊六放开那个男孩，说：“行了，行了，别喝了，一会儿还得老子给你出酒钱。”我放下酒瓶，冲着那对情侣使了使眼色，示意他们赶紧走，然后坐到熊六旁边。这也就是看在你华哥面子上，要不然这种货色，老子指定先奸后杀，再奸再杀。说着，熊六和其他人都哈哈大笑起来。我感觉身体开始燥热，
愤怒开始随着酒精涌遍全身。忍住，忍住，这里不是动手的地方。我端起酒杯，笑道：“哥，我敬你一个。”熊六也一饮而尽，然后凑到我耳边说：“我知道，老程给华子派了个活，华子找你做的，是吧？”我摇摇头说：“没有啊。”熊六说：“你给爷装那，老程这些事儿都是找我们哥几个。现在是咋回事？开始培养下一代了吗？哈哈哈。”我继续摇头，装作什么都不知道的样子。熊六说：“行，肚子里能藏事儿，华子没选错人。你这后起之秀，怕是马上要取代我们这些老家伙了。”我笑着对熊六举起酒杯：“你错了，不是取代你，而是取你的命。”那晚我们不知道喝了多少，期间我去了2次厕所，用手猛戳喉咙，将喝下去的酒全部吐了出来。最后熊六已经醉得站也站不稳，我则趁机跟他说：“我的车就在外面，可以送他回家。”熊六痛快地答应着。熊六没结婚，自己一个人住。我将他扶到沙发上躺下，从背包里取出早已准备好的绳子，开始一圈圈捆绑他。熊六觉察到不对，瞪着眼睛喷着酒气问我：“你要干嘛？”我朝他鼻子狠狠来了一拳，对他说：“闭嘴。”他挨了一拳，先是又迷糊了一阵，继而好像酒醒了一些，开始一边骂骂咧咧，一边拼命挣扎。我拿起桌子上的烟灰缸，朝他脑袋狠狠砸了下去。终于，他被我绑得像个死猪一样，一动不动。我用屋里的盆接了许多凉水，往他身上泼。现在是寒冬，这样应该会让他酒醒得更快。果然，几盆水下去，他彻底清醒了。可一旦清醒，便又要开始骂骂咧咧。我从厨房拿出一把菜刀，对他说：“你再吵，我现在就捅死你。”他一下子果然老实了不少。我说：“熊哥，你不是想知道程总让华哥做什么吗？告诉你，程总指派的事情就是杀了你。”熊六听了，先是一愣，继而说道：“不可能，你放什么狗屁？”我说道：“当然不只是你，还有雷子，你们俩都在程总的灭口名单上。虽然不知道你们做了什么得罪了程总，但你的好兄弟雷子已经走在你前面了。”熊六依旧不信，他嚷着要打电话问问老程。我早料到他的反应，于是拿出手机，打开相册，给他看了2张照片。一张是华哥站在被绑着的雷子身边，另一张则是已经死掉的雷子的尸体。熊六瞪着通红的眼睛看完这2张照片，似乎受到了巨大的打击。他喃喃地说着：“他为什么要杀了我们？是信不过我们哥俩。”我说：“程总做事不喜欢留把柄，这你是知道的吧？”“不好意思了，熊哥，虽然不知道你们之前有什么过节，但明天的太阳你怕是看不到了。”程强他是准备洗白上岸了，就要卸磨杀驴。熊六忽然大声说：“老弟，你就是为了要钱吧？老弟，他给你多少钱？我2倍、3倍、4倍都给你。”我说：“那可不行，我要是没完成任务，回头程总再把我剁了怎么办？”熊六说：“老弟，你放了我，我保证立即离开这里，假装彻底消失。你就回去跟程强说你已经把我杀了，怎么样？”哦，我背过身，假装开始思考。熊六继续一个劲地央求我。过了10几分钟，我对他说：“给我200万，当面转账，买你一条命。”熊六说：“行，没问题。”我说：“还没完，你得告诉我，为什么程总要杀了你们俩灭口？我录个音，这样既是防止你回头报复我，也是我对付程总的一张底牌。”熊六思考了一下，然后说：“行，他妈的，肯定是为了那件事，我全都告诉你，他不仁，也别怪我不义，这条鱼也上钩了。”长达半小时的录音里，熊六讲述了他、雷子、程强、程华
4个人，一段堪称触目惊心的发家史。我也才终于知道了我父亲被害死的原因。雷子，我们俩是最早跟着程强混的。华子现在管的那家叶家人娱乐会所，原来叫万丰娱乐会所，这是万丰集团的起点。万丰娱乐会所其实就是个拉皮条的地方，那些女人不出台的就是让客人摸摸，出台的就是可以跟客人去外面过夜。当然，这是咱们是很多人都知道的。他们不知道的是，我们除了拉皮条，还做一件事，把一些女的暗地里卖到东南亚去。小姐出台的抽成其实不算多，我们那会儿最赚钱的其实是把这些女孩卖到国外。来我们这里面试的小姐，姿色好的我们留下，一般般的我们再挑一些，骗到东南亚去，卖给那边的人口贩子。这样卖一个，刨去成本，我们大概能赚20万左右。那里的小姐本来流动性就大，她们来这里应聘，一般也不会告诉家里人，所以人没了，很难查到我们头上。我们就这样做了2、3年，攒了不少钱，那就是万丰集团起家的第1桶金。这事儿我们后来当然不敢再做，这是我们几个人的秘密。但有个傻逼记者叫夏楠吧，半年前忽然不知道从哪里知道了我们这些底细，开始调查。我们警告过他，没用，那只能做掉他了。听说他有个女儿，因为躁郁症正在家休养，于是我们就买通了他家的阿姨，用锤子砸死了那个记者，然后栽赃给了他女儿。后来为了不留底，我们又安排人开车撞死了那个阿姨。听说他女儿真的以为自己杀了他爸，还以为负罪感太强，在医院自杀了，这就跟我们没关系了。但没想到程强要做的这么绝，连我和雷子也要杀，他一定是因为夏楠的事情，想要把我们全都杀人灭口。这样当年贩卖那些女孩的事情就彻底没人知道了。熊六说完，抬起头，却看到我正死死地看着他，2只眼通红。我收起录音笔，从怀里拿出一把钳子。老哥，你这是要干嘛？我将他一把拽到地上，俯下身，贴在他耳边说，你知不知道，你们杀死的那个记者还有个儿子？他听到这句话，身子开始有些颤抖。他说，你是谁？你到底是谁？我没理他，而是将一块抹布塞到了他口里，然后用钳子夹起他右手的第1根手指。你就是用这2个脏手玷污我妹妹的吗？在他惊惧的眼神中，我狠狠按下了钳子的手柄。杀死熊六和雷子只是第1步，接下来我还要用他俩的尸体布一个局，一个同时让程强和程华叔侄掉下去的局。我要让你们也感受下被栽赃陷害的滋味。华梦集团的老总住在永平西郊的别墅群，那里靠近秀峰山和永平市最大的淡水湖青龙湖。他每天早上5点半会到秀峰山下的盘山路晨跑，那里人少，好下手。过程很顺利，我将正在晨跑的华梦老总迷晕后拖到车里，接着带往7公里外的滨湖庄园，那就是万丰集团开发的那处烂尾楼盘。按照华哥的要求，在拿到定金前，华梦的老总会被我藏到其中一栋楼里。华哥说，上周刚有一对夫妻从那里跳楼了，死了人，所以那边最近根本没有人敢过去。临近小区的外墙上挂满了业主声讨万丰集团的横幅，那些烂尾的房子掏空的却是一个人或一个家的积蓄。华哥预先支付了我50万，然后告诉我后面都不用来会所上班了，他已经正式通知将我开除，但事成之后会直接调我去万丰的总部。我想他这么做想必是为了彻底消除我和万丰之间的关系，但这正合我意。几天后，他绝对会为自己这个决定后悔万分。我将华梦老总安置好，先拍了视频给华哥，
然后按照华哥给我的联系方式，给华梦老总的家里人打去电话，约定好4天后拿到钱就当场放人。那正是拍卖会的前一天。4天后的晚上，到了约定拿赎金的日子，我和华哥又通了一次视频电话，并当着他的面把被迷晕的华梦老总塞进了之前准备的特大行李箱里。随后，华哥到楼下等我，他动用关系找到了一辆赃车，查不到车主信息的那种。我坐在驾驶座，他坐在后排，这样即便有摄像头拍到我们的车，也照不到他的脸。我们驱车离开滨湖庄园，朝约定放赎金的地方开去。一路上，不时有几辆警车从我们身侧经过。华哥皱眉说道：“川子，你觉不觉得今晚警车多了点？”我看了看华哥，脸上也流露出一些疑惑的表情。快进市区的时候，前面路口忽然排起了车队。我探出身子向前看，然后故作惊恐地说：“华哥，前面怎么有警察在查车？”华哥说：“今晚查车？妈的，不会是那老东西家里面报警了吧？”我看着华哥，华哥还要往前开吗？华哥略一思索，说道：“不行，太冒险，我们掉头先回去。”于是我调转车头，重新朝着滨湖庄园的方向开。一路上，华哥骂骂咧咧地说：“回去之后一定要把这老东西的耳朵割下来，寄给他家里人，让他敢报警。”可万万没想到，回滨湖庄园方向的路上也出现了警车。华哥，滨湖庄园那边不能回去了，要不我们改走青龙湖？华哥说：“去青龙湖干嘛？那边不是他家吗？”我说：“就是因为是他家，所以我觉得在警力有限的情况下，那边说不定倒没有警察。”华哥说：“然后呢？带着这么大一个活人，没地方去，早晚会被发现。”我说：“我知道，华哥，我绝对不会让你被发现。等到前面灯光暗的路段，我就把你先放下。”华哥在后排看着我，感到万分诧异。我说：“华哥，路上这么多警车，我们带着人质，确实早晚会被警察发现。但青龙湖那一带却没有监控，水又深，雷子的尸体我也是沉到那里面的。虽然赎金没有要到，但是效果也是一样的。”华哥错愕地看向我：“你想一个人把这老东西沉到青龙湖，你还真是敢啊！但你说的对，老东西如果死了，华梦会以为他还在我们手上，所以明天肯定不会参与竞拍。再说，是他们报警在先的。”后视镜里，华哥的眼神里也流露出杀意。我点了点头。我们就这样敲定好主意，便开始往青龙湖的方向开。但开了没多久，就发现有一辆车在跟着我们。我们快，那辆车也快；我们慢，那辆车也慢。很明显，他是在紧紧咬着我们。后面那辆车是怎么回事？不会是条子吧？得拦住他！妈的，我当然知道得拦住他。怎么拦？华哥，让我下去拦住那辆车。等他车子一停，我就过去缠住里面的人，然后你开车直奔青龙湖。我说出了自己的想法，手心微微开始出汗。这是今晚计划最重要的一步了。身后的华哥没有说话，毕竟对于原本可以全身而退的他来说，我丢出了一个对他来说并不算安全的选项。华哥，这里离青龙湖已经不远了，那边没有监控，做得干净利落，不会有人发现的。如果你被抓到，你叔叔也会被牵连，说不定你绑架雷子哥害死他的事情也会暴露，到时候就全完了。如果后面这辆车上真是条子，他不是一样会追上来？华哥说道。我从怀里拿出那把折叠刀，他不会追上来的，因为他要是敢，我就会弄死他。身后的那辆车子正在渐渐逼近，我在赌华哥在这样看似紧急的情况下，只能选一个表面看起来更优的选择。
牺牲我，拖住后面的车，然后由他去青龙湖沉尸。身后的那辆车子忽然打开了前灯，然后猛烈按响了喇叭。他在示警。华哥终于吐出一口气，说道：“你说的对，我不能被发现。你去把后面那辆车拖住。”听到这句话，我攥紧方向盘的手也忍不住松开。车子又向前开了一段，我停下车，走下来，朝着那辆尾随我们的车子走去。身后，华哥从后排钻上了驾驶座，看我们停下，那辆车也停了。我走过去，敲了敲车窗，对方将车窗摇下。我趁机伸手进去拉开车门，然后一把按住驾驶座上的司机。等我抬头向前看的时候，华哥已经开车疾驰而去。我松开驾驶座上的司机，看着华哥远去的身影，露出一丝微笑。驾驶座上的司机正是华梦集团的老总。网终于可以收了。第二天的土地拍卖会上，万丰集团最终以500万的差额输给了同城的华梦集团。现场的人发现，万丰集团的老总程强在看到华梦老总娄满江出场后，一度无比诧异，继而愤怒不已。他气急败坏地打电话给自己的侄子程华，询问是怎么回事，却发现电话根本打不通。此刻的程华还完全不知道华梦集团的老总已经出现在了拍卖会现场。他的手机不见了，不知道是落在了哪里。等他好不容易重新借到了手机，想联系一下孟川，问问昨晚后来是什么情况，但同样发现自己联系不上他。晚上，他终于见到了怒气冲冲的伯父，得知了白天在拍卖会现场发生的一切，他开始冷汗直冒。如果华梦集团的老总还活着，那么昨晚被他扔进青龙湖的又是谁？他开始满世界寻找孟川，却发现这个人好像消失了。7天后，青龙湖的游客发现湖面浮出一个行李箱，打捞上来后，发现里面居然装了一具男尸。随后报警，经过身份确认，死者是万丰集团旗下子公司武进商贸的负责人，人称熊六。经过对事发地点周围摄像头的排查，警方很快锁定并抓捕了当晚抛尸的嫌疑人——叶家人足浴会所的老板、万丰集团董事长程强的侄子程华。又过了几天，那块被华梦集团拍下的地开始正式破土动工。但几铲子下去，现场的一位工人竟然挖出了一具尸体。警方随后赶到，发现这具尸体同样是万丰集团旗下的员工，名叫姚雷，绰号雷子。面对意外，华梦集团的老总娄满江则在随后接受记者采访时，忽然爆出猛料。他声称自己此前曾被万丰集团董事长的亲侄子程华绑架，对方当时威胁我必须放弃对这块地的竞拍。现在我是明白了，怪不得他们宁愿绑架我也要拿下这块地，原来这里是杀人藏尸了。警方随后也证明，几天前娄满江的家人确实向警方报案说娄满江被绑架，并要求警方当晚协助排查。与此同时，警方在熊六家搜到了一个录音笔，录音笔里有一段熊六的独白。在那段独白里，熊六说出了一段骇人听闻的往事。万丰集团居然早年是靠着贩卖失足妇女到东南亚，借此积累了发家的第一桶金。半年前，他和雷子则奉程强的命令，杀死了一个暗中调查此事的记者夏楠，更将其栽赃陷害给了夏楠的女儿夏晴。但没想到，程强要做得这么绝，连我和雷子也要杀。他一定是因为夏楠的事情，想要把我们全都杀人灭口，这样当年贩卖那些女孩的事情就彻底没人知道了。随后，这段录音忽然不知道被谁曝光到了网上，一时间舆论在社交平台上宛如炸弹般引起惊涛骇浪。随后，互联网上涌现出更多受害者的爆料。矛头对准的
都是万丰集团。舆论压力下，当地警方随即宣布逮捕万丰集团的董事长程强。与此同时，涉嫌同谋害死夏南妇女的当地精神卫生中心医生莫明聪，以及涉嫌伪造夏南死亡证明的当地法医于正，也一并被捕。警方当然想不通，这段录音怎么会被泄露到网上？他们在熊六家搜到的那个录音笔，其实并不是原版，而是我剪辑过的。程华也不会知道，我早就在绑架了华梦集团的老总娄满江后，就说服他跟我合作。万丰是华梦最大的竞争对手。万丰的老板程强是什么人，他也很清楚。娄满江是商人，他知道怎么选对自己最有利。当然，程华一定会把我供出来。只是警方要找一个实际上并不存在的孟川，还要花很长的时间。等追查到我头上，我已经人在国外了。就算那时被捕，父亲和妹妹的仇我也已经报了。在机场，我收到一条新闻，新闻上说，贵州警方在边境解救了一个女人。那个女人正是当年程强那伙人贩卖到缅甸的幸存者，她将会作为证人指认程强他们。看来铁证如山，他们逃不了了。飞机穿过云霄，穿过城市，穿过夕阳。恍惚间，我感觉他好像掉头，又飞回了机场。我从飞机上下来，远处一个身影跳着向我招手，那是妹妹，还有爸。我朝他们跑过去，爸爸拍拍我说：“怎么瘦了？到底有没有好好吃饭？”妹妹一边朝我身后看，一边问我嫂子呢。爸爸说：“还是外面的菜吃不惯吧，走吧，家里黄姨做了你最喜欢吃的排骨土豆。”我说：“爸，妹，我想你们，我想回家，我好想回家啊。”说着说着，我的眼泪开始抑制不住往下流。妹妹取笑我说：“你听到要吃排骨土豆，怎么眼睛先流起口水了？”我说：“我只是想到了刚刚在飞机上做的那场噩梦，那只是一场噩梦吧？或者现在这个才是梦？如果这个是梦，那拜托不要让我醒来好不好？让我回家，让我回家。”妹妹拉住我的手，爸爸也走过来，他拉住我另一只手。回家了，我们终于回家了。